想起来也不过如此，虚伪多久，我再也不解。快手。还记得你答应过我，不会让我把你找不见。可你跟随那南归的候鸟飞得那么远，爱像风筝断了线，拉不住你许下的诺言。我在苦苦等待雪山之巅温暖的春天，等待考验冰雪融化之后归来的孤雁。爱在难以续情缘，回不到我们的从前。看完不笑，我给蚂蚁抠鼻子。真的，陈美嘉。小东西长得真别致。不是美女，不用劝我，白衣如雪，裙摆飘飘又如何？长发及腰，冰雪聪明又如何？为什么我没有男朋友？我当你男朋友。真的吗？你这奇葩！2008年4月16日时候，我将永远记得这一秒，因为这一秒是如此的特别，特别的特别。在下告辞。姑娘，请留步。茫茫红尘，点滴寻常，没有人能令我心伤心动。哇，太做了。